哎呦，里面爆汁水的啊！哎呦呦，哎，把我手机搞破了，那你怎么办？小绍兴有没有看见小绍兴？但是这里不是绍兴，这里是湖州。湖州的一家叫小绍兴的饭馆，做的是湖州菜和绍兴菜的结合。小黑推荐的，去试试看哦，挺怪的啊。取个名字叫小绍兴，在湖州做湖州菜，哎，我操，这奖牌这么多啊！啊，一个小店这么多的奖牌，中午11点半刚刚一过，已经坐满了。这种店就是有烟火了。怎么点？菜单点菜啊？菜单点菜啊。这个扫码啊，红色的按着，前面有一个那个红色的出来，对着条形码扫一下。什么意思啊？我自己点啊？我们这里都是客人自己点。哦，这样的啊？对。看样子是生意好，没工夫对付你服务员少，这倒是也是个办法。怎么弄啊？那红色的按着，前面有一个红色出来，对着条形码这样扫一下就有了。哦，这么先进，我还第一次看到。看来这个我真的是 out 了。要不要按劳的啦？哎，对，按劳。按劳是不是？对。哎呦，这倒是蛮好玩的。哎，你们有什么招牌菜啊？招牌菜嘛是呢，白斩鸡，白斩鸡我们有很多款的，你看一下。啊，好的好的，那我们来个半个好了，好不啦？哎，对。我操，这个东西不大会用啊。稍微按呢，好了，已经好了。好啦。已经扫进去了。哎，这就进去了。对。哎，好的好的好，那我来点。好，这倒是蛮先进的啊。店虽然小，但是搞得还是蛮先进的。哎，这也是特色。血汤，我们搞一个好不好？不大会用。好，血汤一个，哇，这个价格真便宜啊！我操，这价格这个10几20块钱的，对吧？怪不得生意这么好，好不好吃就不知道了啊。反正小黑推荐的，不好吃回去一顿抽。这个烂糊鳝丝到了湖州必点的啊。这个他这家菜你看获得什么5星金牌榜首、央视小组第1名。哎呦，烂糊鳝丝108块，可以的。小健，这个鱼汤饭看样子是不大会差的，要不来一个？老板说了算。哎靠！既然叫小绍兴，它的臭豆腐我们尝尝看好不好？啊，这个臭豆腐应该是真的，酱椒真的，来一个。酱椒臭豆腐，哎，我这个东西我觉得很有趣。我觉得这个田螺芡肉可以来一个的，田螺芡肉，来一个。哇，这菜真的是，啊，都是22块、18块、22块，哦我靠，19块，便宜，真便宜。这是小黑的路数。其实这个套肠也很好吃的，我们来个套肠好不好？梅峰套肠啊，套肠来一个。湖州特色套肠，松鼠鲈鱼卖68块钱一份，算了，今天算了，好不好？我们先这么吃啊。开始，服务员好了，哎呀，请问上菜。啊，白切鸡啊，服务员扔了就跑。白切鸡先来一个，白切鸡看上去油倒还是蛮油的，它这个就属于普通的三黄鸡。主要就是打一个价格便宜，嫩是很嫩的。众大厨更喜欢的是那种有咬头、香味特别足的那种鸡啊，这就是主打一个嫩。这什么？鸡血汤。啊，血汤是吧？哎，这个血汤看上去是不错的。来一个，哟，这里面好像什么鸡杂鸡胗啊，鸡杂鸡胗、鸡血，到底是卖的是白切鸡还是卖的这个鸡汤、鸡血汤？哇，这汤好吃啊！这汤好吃的，可以。说实话，比这个白切鸡要好。湖州是宋大厨的天地，为什么他们胡椒粉用了很多的？湖州，因为胡椒粉用的多，哈哈，所以叫湖州。完全用鸡汤烧出来的鸡血、鸡杂啊，加上了蛋丝，这个菜不错的。这个菜我要把它学回去，偷学。好，到时候回去做给我们的粉丝吃。录像录一下，里面有鸡杂、鸡血、蛋丝啊，然后用纯鸡汤，重胡椒粉、重葱，哎，就是这么一个汤。OK， 学会，偷学成功。它是烂糊鳝丝。哦，烂糊鳝丝啊，你这个干嘛？浇油是吧？浇油对。哦，现场浇油，来，直接来。哇，这么多油啊！啊，直接给它现场呛香了啊！这就是湖州的烂糊鳝丝的特点啊，这是他们的招牌菜，获奖的啊！开玩笑，等一下又要说了啊，我给它先拌一下啊，等一下公筷给它用起来啊，这个必须要拌一下的。上来的时候我看看光泽好像不大够，原来它是现场呛油，这种感觉就出来了啊！那我先搞起来，油润啊，这道菜看得出来了，有点功底了。到位了，这个黄鳝用的品质非常好，虽然是小黄鳝，但是这是现在的自然黄鳝，黄鳝好的。做烂糊鳝丝一定要用
自然生长的黄鳝。有湖州菜，这道菜是真的是老法式菜，一个湖州的本土厨师烧不好烂湖鳝丝，那就是失败。这道菜 OK 了，成功了，就这么1道2道菜就足以支撑一家店的生意好坏了。香味是很足的，不能给它解体啊，边吃边搞。说实话的，烂湖鳝丝是好东西。这个泡肠，好的，剪开，哎，帮我剪一下，剪开好不好？哎，套肠，肠里面套肠，哎，这个就是湖州的一个本地的一个特色。哎，哎呦，里面哇，这水的啊，哎呦呦，哎，把我手机搞破了，那你怎么办？哎，你看看这汁水把我这个整个手机都爆开了，你要赔我钱的啊！啊！你看他这个在切的时候，那个兰花手指都翘在那边的，这个是招牌动作，这个必须这样切才能，这个是动作啊，对不对？这个手指是不是一定要翘起来的？来把手，哎呦，难为情死，走了，哈哈。来尝尝看我们的套肠，哎呦，这个套肠这一剪下去，这水唰出来了啊！绝了，绝！哎呀，这种手艺我真的是学不会啊，有难度的，烧的跟红烧肉一样，但是香啊，有咬头啊，有脆性，香啊！这道菜一定要点啊，白切鸡不推荐，鸡汤、鳝丝、泡肠 ，OK， 我把你们避坑先避好了啊！哇，这么大一个来了，呦呦呦呦呦，这锅东西有点大了，大菜一锅98块。鱼头不是最大，但是它已经是很丰富了，有河虾、鱼汤捞饭，那必须要吃饭了，是不是啊？先炫一碗饭，这属于大菜了啊！但他们那个微微的有一点点甜味，这可能就是湖州的特色。眉毛洗了，又眉毛先掉了。就每个地方它有它自己的一种风味特色，烧的是红汤，但是绝对不会输给千岛湖的那种浓汤。熬饭吃就一定要这种红汤之后，感觉才能够口齿留香。一家成功能够让我干饭的饭店，绝对是值得推荐的饭店。直接炫掉 ，OK， 鱼嘴给我吃啊！花莲做的，里面加了当季的冬瓜。花莲啊、草鱼啊、青鱼最怕泥土味，没有泥土味，鲜美无比，四季食材一搭配，绝了！好吃的，来下次来吃，可以，这个道菜可以的。关键我告诉你，他们这家店便宜，是啊98块你这么个饭，看到这前面眼这个，你上海人啊？本地人，本地人怎么说的话跟上海话一样的？你看你说话就有腔调的，对吧？来领个，是不是？我不认识他。我就是喜欢啊，其实叫大王啦，大王懂不懂？大王啊，田螺肉上来了啊，把田螺取出来，剁成丁，跟肉搅在一起，放进去之后再来红烧，煮烧法好吃。宋大厨以前做过一个什么菜呢？田螺嵌肉，用蒲瓜来烧，蒲瓜炖田螺，哎呦，太好了！什么时候我在那个视频上面教大家烧田螺馅肉，胡瓜烧田螺馅肉这道蔬菜 ，OK 的，绝对 OK 的，好吃的。一定要新鲜的田螺挖出来，千万不要买那种冻的田螺去做这种菜，那真的是，哎呦，小时候的吃法，再把汤倒进去，明明可以调羹兜进去，偏偏要倒在这里，再这么来一下，哈哈，还是要有一点童趣。宋大厨背后的女人在偷吃了，已经熬不牢了。我在这里拍了拍，老板娘在旁边偷吃了块。臭豆腐，绍兴土菜臭豆腐，怪不得它叫小绍兴，但是我觉得它的湖州菜做的绝对 OK。哦，这个还可以，这个全部都空了嘛。这个东西核心的东西，菜油要好，豆腐要好，臭豆腐要好，完了之后才能够蒸出好的菜油臭豆腐。非常的丝滑，但是甜味还是蛮多的，这就是湖州老法菜的特点，很多菜都会加糖啊。今天宋大厨就把他们店里的基本上大菜全部点掉了，什么鸡呀、鱼呀、什么黄鳝呀、田螺啊，这个血汤啊，特别是那个套肠特别好吃。我们4个人点了他们这个7道菜，一共多少钱？服务员，买单。你好，一共是380。380块钱这张菜单，宋大厨点了他们这类菜都是最贵的菜了啊！湖州南街
小绍兴餐馆做的是老法师湖州菜和绍兴菜的结合，关键价格太实惠了，生意楼上楼下全部都坐满了，这才是硬道理。跟着宋大厨品尝浙江美食，不迷路。